好，这部影片邀请了5个异常的呼吸音作为来宾，分别是 Fan Crackle、Coarse Crackle、Wheezing、Ronchi、Strider。那我会先跟你讲一次我自己的分类逻辑，之后再进到各论跟音档。想直接听音档的朋友可以直接跳到后面去。第一步，我会先看这个异常呼吸音是不是连续的 ，Crackles 的都是不连续的，剩下则是连续的。有些观众老爷不太确定怎样算连续，怎样算不连续。举例来说，乐器演奏音是连续的，泡泡们破掉的声音是不连续的。第二步，从比较常听到的位置分类 ，Fan Crackles 在肺底部比较容易听到 ，Coarse Crackles 则没有特定区域 ，Strider 会在上呼吸道 ，Ronchi 通常在中央大气道的地方。Wheezing 则没有一定。第三步，了解异常呼吸音是在吸气期还是吐气期容易被听到。虽然大部分的异常呼吸音在2个时期都可能被听到，但我们就讲临床上比较常发生的。Fan Crackles 在吸气期的后半段 ，Coarse Crackles 则在吐气期跟吸气初期，可以用来鉴别。Wheezing 在吐气期 ，Strider 在吸气期，这2个应该没啥问题。最后 Ronchi 在吐气期，也可以都有。这样你对异常呼吸音的分类有了概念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严杰，这是一个专为医学生开设的频道。目前有临床值班跟 Clerk 记音乐2个系列，影片每周更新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如果喜欢影片，可以按赞，之后再播放列表，方便找回。这里要特别感谢加入频道会员的小善良们，你们的支持是频道持续提供优质影片的一大助力。如果有想订阅会员的同胞，可以点击资讯栏的连结加入，每个月不到1杯饮料的 COCO 哦。马上进入各论，各论音档来自 Max Cool 的 YouTube 影片。